你今天来看到了每一个亲人的心，今天这些亲人要将神的话语来大大的承受在今天的一个主日礼拜上。主啊，求你让每一个信徒能够在我看到亲友会的这些呈现，主啊，他们能够再次的靠近神，能够再次进入我们的敬拜，进入我们所有的戏剧，能够再次的来认识神，再次的来触摸神。因为主啊，你的能力是大大的有主的，主啊，你是我们的掌权者，我们将我们一切的能力，一切的敬拜献上在神的面前，愿神来看我们。请保守以下的时间掌握在你面前，来自上祷告的主的圣名之中，阿门。好，我们一起从座位上立起来，我们敬拜我们的神，因为今天要更多喜乐的心在我们的身上。
心，我们一起来向神来做一个祷告。我们向神来做一个寻求神的祷告，寻求神在今天的敬拜当中，在今天的聚会当中，我们要再一次来触摸神，我们要再一次来接近我们的神。我们一起同声来到圣灵的宝座前，我们一起同声祷告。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主，我们赞美你。今天是所属你的日子，是你所立的日子。主啊，我们今天我们依靠你的名。主啊，我们今天来付主的名，我们今天来到圣灵的宝座前，我们一同的来赞美你，一同来宣扬神的福音在我们的教会当中。求神来透过今天的敬拜当中，求每一个圣灵来充满在我们教会当中，求你来恢复我们，求你来用你那一起的双手来医治我们。主啊，你是全能的神，你是我们一切的依靠，你是我们的山寨，你是我们随时的帮助。我愿意来信靠你，因为主啊，你一生来奉献的主，我愿意将我的身交在神面前。主啊，你一切都在神面前。主，求你来看顾我们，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主，我们赞美你。这是我们一起同时来唱这首歌，上帝他的我们造一颗清洁的心，我们要带着一个领受的心来唱这首歌，因为今天圣灵要亲自到我们的心里面，他要来医治你，他来陪伴你。上帝的救你为我造清洁的心。
向神来做一个祷告。在这个时候，你要跟神的祷告要不断的，不能停止，要不断的祷告，不断的与神来接触。我们一起来祷告，我们一起来自由的敬拜，哈利路亚。